只肉墩墩突然哭哧一下，硬生生将男人拖进了管道。众人瞬间哑巴呆住啊！先是上半身，紧接着整个身体全被肉墩墩当场控制。正当众人哑巴呆住时，肉墩墩突然喷牛而出。小美吓得赶紧翻墙跑路。这是什么东西？一拳3连点个关注，逃进电话亭拨打给霍伯，没想到却被肉墩墩团团包围，他瞬间慌了。想要开门却为时已晚，危机时刻，小美再次拨打给霍伯。Help me, get me herb. 可他还没说完，一张惨白的霍伯人头就出现在眼前。很快，肉墩墩